餐啊，这边刚刚已经开锅了，这个帝王蟹一会儿就给大家煮了啊。先吃个海星给大家，大海星啊，章鱼骨，俺们这老铁啊，喜欢老铁评论6666啊。这是生的啊，这个是刚刚蒸好的大锤，味道特别鲜美啊。喜欢的老铁666啊。